好，这里是音乐圈子，我是圈圈。最近一首名叫《浪子回头》的闽南语歌曲非常的火，该歌曲于2013年发行，由茄子蛋演唱，字里行间透露着艰辛和无奈，如今再次翻红，引起了不少男同胞的共鸣。下面一起来感受一下吧。在他的圣所演唱会厦门站的时候，和他的御用和声洪俊阳一起演唱了《浪子回头》，温柔又充满力量，唱出了热血青春的奋斗感，好听到窒息。如果请你原谅我，我就量不高才能够抵达，天都会老，你别无选择。杨坤在歌手上也翻唱了《浪子回头》，凭借此次翻唱夺得了单场冠军，唱出了浪子历经磨难后的懊悔，这大烟嗓听着太过瘾了。这么火的闽南语歌曲，快乐大本营自然也不会放过。这么火的歌也被无数的网红小姐姐翻唱了，有霸气，有走心，哪位才是你喜欢的风格呢？最后在原唱茄子蛋的演唱中结束本期的分享，这首歌有唱到你的心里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哦。想知道更多好音乐，欢迎关注圈圈。浪子回头。我无钱，我无步行，干那一条命，朋友啊，啊，走阵来搏，分一支一支一支来点酒，一杯一杯一杯你打，请你爱体谅我，我酒量无好，莫甲我冲空，时间一天一天一天在走。一天咱拢老，带某囝到